S 八成员卡里娜近日和演员李宰旭大方认爱，许多粉丝纷纷送上祝福。然也有部分粉丝不能接受，留下了许多恶评，更掀起一波脱粉潮。而19日卡里娜出席品牌快闪活动，也是承认恋情后首次公开露面。只见她微笑向粉丝打招呼，但神情看起来有些累的样子，也似乎更瘦了一点，让众多粉丝都相当心疼。另外有网友透露，当天活动卡里娜正姐一个都没有去，认为这次的认爱对卡里娜造成了很大的负面影响。不过就有粉丝出面解释，这是临时安排的活动，因此很少粉丝知道，认为网友们又开始断章取义，甚至站姐没去反而成为伤害卡里娜工具，纷纷为卡里娜抱不平。会一直支持卡里娜的，希望卡里娜可以保持笑容，觉得幸福。她不是犯了什么重罪，请堂堂正正的活动吧，卡里娜加油。